我们教到哪里啊？好，都有教哪里啊？都没有教。物理跟化学我教了吧？物理跟化学我教了吧？要帮你逼吗？啊？要帮你逼吗？不用。我可逆反应教了吧？教了。动态平衡我教了吗？教了。所以我都教了。对。所以我有讲两个物理变化跟2个化学变化。对。确定吗？硫酸铜。坚定吗？好，来同学，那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复习哦。同学，化学反应是 A 加 B 变成什么东西 B 加 B。请问箭头偏右代表什么意思？这边是什么物？反应物。这边是什么物？这边 OK 哈。那请问一下，我上次写的反应好像是这样子写，为什么会出现2个箭头？因为可逆反应。因为这个反应可逆，懂吗？这种可逆的叫做可逆反应，所以它可以是反应物，也可以是正常物，而这种不可逆的叫做单反应，可以接受吗？这种不可逆的叫做单反应。我相信你们到这边应该也没有太大的问题吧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那我们上次举的例子是什么例子？我们把一杯水设计了什么样子的条件？非常漂亮。第一件事情加盖，为什么一定要加盖呢？因为我们要让它形成一个什么样子的条件？密闭。你只要没有密闭，你能不能完成可逆这个行为？没有密闭，能不能完成可逆这个行为？不行嘛？太飘走。对，是不行。所以你要密闭才能可逆。那再来注意，老师有没有说过温度不能突然间太高？对。没有，没关系，在这边提醒，你总不能在下面加热吧？对不对？你在下面加热是会不断促成反应相用，可以接受吗？所以你在这边温度应该要怎么样？维持固定。在这边压力你也要维持什么东西？固定啊。完成这3个反应之后，你们就会看到我们昨天讲的情形。同学，液态水变成什么东西？液态水，又凝结成水滴，水滴又滑落，然后又蒸发，然后又滑落。当它这个的速率等于，写中好。当它蒸发的速率等于它凝结的速率的时候，老师在这边正式定义，这杯水会开始慢慢的蒸发，它也会在里面怎么样？慢慢的凝结，滴下来，可不可以接受？当我每蒸发出一个上去，我每蒸发出一个水，我就会凝结下来一个水。当这个速率等于这个速率的时候，它就维持了一种平衡。这种平衡专业叫做化学平衡，或是给它一个更好听的名字叫做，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？动态的。那你可不可以破坏这个平衡状态？可以。怎么破坏？把盖子打开。专业。为什么把盖子打开之后就会破坏？它就飘出去了。什么东西飘走？对，水就会飘走，因为已经是什么环境？开放环境，是不是已经是开放环境？我们就会破坏这个存在，接受吗？那我们一般性的破坏有3大主因，跟化学反应速率的火表温吹浓一样，有3大主因。这3个主因叫做，第一个破坏什么东西？浓度。第2个破坏什么东西？温度。第3个破坏什么东西？压力。我有没有在这边写这个东西？当你破坏这个3个要素的时候，就会产生这样子的结果，也就是无法维持什么东西平衡，它就无法维持动态平衡 ，OK 吗？然后这边我们要处理一下，你们补习班一定有教一个东西，浓度的破坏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要讲一个游戏规则，你们要帮我把这个游戏规则记起来，可以接受吗？要抄，抄没转过来。
我现在教一个游戏规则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游戏规则记起来。同学，现在这边有一杯水，这杯水很有趣，我把这杯水里面放入 A 加 B， 让它形成了 C 加珠 ，OK 吗？然后现在这个 A 是红色的，这个 C 是黄色的 ，OK 吗？而且这个 B 其实是氢离子 ，OK 吗？现在我把这杯水加盖，当我把这杯水加盖之后，请问水里面是不是充满了 A 加 B？ 它会变成什么东西 ？C 加珠。可是这边 C 加珠也会变回来什么东西 ？A 加 B。所以现在这杯水会达到一个什么现象？动态平衡。只要我维持住它的加盖、可逆、温度固定、压力固定，所以它现在是一个动态平衡的状态，接受吗？那你们题目就会问一个很有趣的问题，请问我要是现在把酸加进去，请问它会变成什么颜色？你们是不是有写过这一题啊？有吧？黄色吧。你们是不是有写过类似这一题？加酸是什么颜色？加碱是什么颜色？对不对？来，注意，我现在要教一个规则，这个规则帮我记。来，这个反应现在我把它写成 A 加氢离子变成 C 加珠 ，A 是红色 ，B 是黄色，所以我现在说，我想要加硫酸进，或者加盐酸进去，请问这杯水会变成什么颜色？黄色。怎么证明给我看？好，开始了哦，同学，帮我记住这个游戏规则。游戏规则一，游戏规则一，找到方程式中的氢离子或是氢氧根离子。游戏规则二，告诉我它在反应物或是生成物。第三，帮我画两座小塔，这两座小塔分别是反应物的小塔跟生成物的小塔。开始了哦，同学，我们来画出两座小塔吧。同学，这座塔是反应物的塔，这座塔是生成物的塔。同学，找到氢离子了吗？氢离子在反应物还是在生成物？反应物。它在反应物，所以氢离子在反应物这座塔哦 ，OK 吗？好，开始。请问，现在我加入盐酸，也就是我加酸。请问，当我加酸的时候，会使这杯水里面什么离子的量增加？我加酸进去，是不是水里面的氢离子的数量上升？对不对？所以请问，现在这两座塔会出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，请您帮我把这两座塔当作是这边是反应物，这边是生成物，它们现在是达到一个平衡。请问这个平衡的意思是什么？这个平衡意思嘛，我刚刚解释过了 ，A 加 H 变成 C 加珠 ，C 加珠也会变成什么东西 ？A 加 H， 它们的速率是一样的。那我现在要是添加了氢离子，请问是不是会使这座塔怎么样？突然间变高，因为我增加了什么东西的量？反应物的量。所以现在这两座塔的平衡就会被怎么样？破坏。那一破坏，同学，你现在是不是依然是一个平衡的状态？所以系统会想要迫切的回到什么状态？平衡。会想要回到平衡状态。等一下，这死金毛是怎样？很喘，是不是？肾亏是吧？那下午2、3点而已，给我躺着那样起来，起来。睡，我知道你刚刚已经睡了1、2节了，给我起来啊！你不要忘记你理化考最高分了，给我起来，好吧？一直给我睡是怎样？很喘是不是？好，回来，看这边，同学，我加氢离子是不是使反应物这个塔长高？有没有破坏了平衡？破坏了平衡之后，系统想要回到平衡，应该怎么做？你们有看过沙漏吗？你们把沙漏，它会一直往下漏，对不对？
那请问漏满了之后，你把它倒过来，它是不是落下去？对。有看过这种沙漏吗？好，现在你把它想象成一个有趣的沙漏，它会迫切的想要回到什么情况？一样高，接受吗？那如果为了回到一样高，请问现在左塔比较高，右塔比较低，反应物这座塔比较高，生存物这座塔比较低，系统就会逼使这座塔往哪里流？是不是向右流？反应物整个系统会逼使这座塔，是不是向右流？对不对？也就是它的反应会向哪里？向右，向右反应。接受我要说什么吗？就会逼使它向右反应。所以到这边，我们又要回来讨论这件事情。同学，当它是一个可逆反应的时候，你不用动。当它是一个可逆反应的时候，请问向右反应代表什么意思？仔细听哦，我帮你们定义一下。同学，它是不是可逆？所以系统现在向右反应代表什么意思？请问是不是代表向左反应消失了？是吗？不是。而且它是一个什么反应？可逆。所以理论上它向左的速率一定等于向右的速率。但是因为你现在加氢离子，是不是逼使它大量向右？对不对？但是向左消失了没有？还是有，但是有没有消失？没有。这是比原来的向右反应还要慢。所以所谓的向右反应，只不过是同学，它现在向右反应的速度大于它向左反应的速度，而向右反应我们称之为正反应，也就是箭头向哪里？向右，而逆反应叫做箭头向哪里？向左。所以现在既然反应向右，就表示正反应速率必然会大于逆反应速率。接受老师在说什么吗？既然箭头向右，表示正反应速率此时会大于逆反应速率，所以你们要小心。我反应向右是不是代表向左反应停止？没有，只是代表我正反应速率大于逆反应速率。接受老师在说什么吗？好，来，现在开始。我反应向右，是不是代表这座塔要向哪里长高？是向上长高。那它向上长高，是不是代表硒的量要增加？因为它向右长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表示右边这座塔要长高。可不可以接受？硒跟铢是不是这时候长高？因为我反应向右 ，OK 吗？那请问我的硒增加了，那请问硒是什么颜色？硒是什么颜色？黄色。所以我的硒增加了，我这杯水溶液也会变成什么水溶液？黄色，它也会变成什么颜色？黄色。这杯水也会变成黄色的，因为我的硒增加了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请问硒增加了，是不是从 A 加氢离子过来的？对不对？硒增加了是从 A 加氢离子过来的。所以它增加了，就代表它要怎么样？减少，是代表它减少 ，OK 吗？因为我只有加氢离子，我没有加 A， 我没有加 A 啊，所以它是会减少。这边有没有问题？那你们补习班会问一个问题，那请问这个氢离子增加还是减少？这边是一个很尴尬的问题，听清楚我怎么解释。理论上它也要减少，对不对？理论上它也要减少，因为它加它是变成它加它。但是请问，你们刚刚是不是把什么东西加进去？你们是加它加进去，所以你们加它加进去之后，理论上它要增加的多一点还是少一点？多一点。所以它整体来说，它还是增加的。知道老师在说什么吗？同学，如果你们现在点头，老师很佩服你了，表示你是天才。给你听一次就懂。抽起来！我在6班讲了4次。我在6班讲了4次，他们才哦。我在你们讲1次，现在所有人都点头，但是我现在怀疑你们点头是这样。好啊，同学要踢档，请去对面的公庙，好不好？然后发家家，不要在那边踢档。你讲1次听得懂，老师输给你了，不可的事了。所以现在我要来这边重讲第2次。同学，重讲第2次一定要有点变化，对不对？来加点变化。我太小看你们，我
我持续的轻视你们啊，我没有想到，我是正在进行式，持续性的，这不是突然间出现的，对吧？正在进行式哦。OK， 千万不要太高估自己，对吧？所以是吧？好来，这超简单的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讲？哦，同学啊，因为你们班特别奇怪，你们班基本上不太问问题的。然后你们班都是对，你讲的很好，开始拍手这样。然后6班是你在讲什么啊？重讲一遍，还没变到还没少，重讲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要一步一步的讲，一步我就要停很久。你们班是怎么讲？哦耶哦耶这样子。所以你们班要以量取胜，要以量取胜。好吧，来再讲一次哦。但是刚刚是加酸的，对不对？我这次加减，好不好？一样，它已经是一个动态平衡的杯子 ，OK 吗？已经是动态平衡的杯子，里面同时含有它跟它跟它跟它 ，OK 吗？现在我要加东西破它的平衡哦。开始，刚加盐酸，现在我加氢氧化钠。再来告诉老师，第一步要干什么？第一步要干什么？哎，我还没擦掉。找到什么东西？氢离子或是氢氧根离子。第二，它是反应物还是生成物？第三步，把什么东西画出来？高塔。把这一座小塔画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开始喽。所以现在氢离子它在反应物这座塔，开始喽。现在我要把氢氧化钠加进去。请问，当我把氢氧化钠水溶液加进去之后，表示我在水里面加了什么东西进去？氢氧化钠。所以我把氢氧化钠解离出来的什么东西倒进去？OH 嘛。我是把 OH 倒进去了。所以这杯水里面的什么东西变多？OH。那请问这杯水里面本来有氢离子，我把 OH 倒进去，会发生什么事？变水，酸碱中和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氢氧根倒进去，会导致我的氢离子的数量怎么样？下降 ，OK 吗？我是导致我氢离子数量下降。那请问，我要是导致我的氢离子下降的话，请问我反应物的这座小塔会发生什么事？它里面本来是含有氢离子，我现在氢离子的数量下降，所以这座塔是要变少。对不对？因为我的反应物这座塔要下降，所以这座塔要变小，所以我现在是不是要把这座塔变小？那请问我是破坏零和，我是破坏零和，所以现在反应物这座塔是比较低，生成物这座塔比较高，就会导致反应向哪里？非常漂亮，反应就会向左。那再次提醒，向左是不是没有向右反应？不是。向左只会代表现在正反应的速率要小于逆反应，可以接受吗？向左只表示正反应速率此时要小于逆反应速率，你们可以接受来说什么？来，那请问既然反应向左，所以表示反应要往哪里涨？是不是要往反应物这边涨？对不对？因为反应向左嘛，所以 A 增加还是减少？增加嘛，因为我向左长，对不对？那请问 A 是怎么长出来的 ？A 是不是 C 加猪长出来的？对不对 ？A 是 C 加猪长出来的嘛，所以 C 跟猪的量要下降，可以接受吗？因为反应向左，所以我的 A 的量要上升，所以导致我 C 跟猪的量要下降。那请问 A 是什么颜色？红色。A 是红色的，所以我这杯水。因为 A 的量增加，所以这杯水的颜色变成什么颜色？红色。你们会分辨的吗？你们会分辨的吗？听得懂吗？高手！我操！结果考出来全倒，对不对？不要胡乱，我酸碱中和我就知道你们在胡乱，懂老师意思吗？都会考出来吗？爆炸，懂我意思吗？不相信，不相信。来。没有是这样子，啊，绝对不会啊！先要镜头啊，要谦虚一点，有镜头，要谦虚一点啊。而且能接受我在说什么的举手，对嘛？你看，你还不只有这几次而已，知道吗？放下，不要紧张，听不懂是应该的，听不懂是应该的。诚实跟各位讲，诚实跟各位讲，你们的课本
只讲了几页这个东西，老师示范给你看。甚至是这么多页，你们的课本讲浓度变化只有讲了109页的半面而已。你们只有讲了109页的半面而已。来，109页举的例子是什么？来，就是你们补习班的例子啊。CrO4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铬酸。同学，高级毒物，高级毒物无法在化学材料行购买，知道这个吗？高级毒物，这个铬酸，它再加酸。你会配吗？啊？你会配是什么？要有环境才能配。我说过化学东西的配出来，除了东西加来加去之外，还有环境温度跟压力，它会变成 CrO7 这个叫做什么？2个酸根。哪一个？欢迎关啦，听不到，好吗？结果你们班的影片播上去的时候，看到什么声音啊？好吗？听不到，好吗？那声音就很燥，好吗？加水，来，我操！原来这个班可以这么安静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来，这什么颜色 ？Yellow， 你们最爱的颜色，什么颜色？橘色。干嘛色？橘红色。同学，你们课本是这样子教的，它只用了4行教完，叫做加酸变成什么颜色？他认为我们悟性太高。他问你们悟性很高，只用4行可以解释完这个原理，太精湛了，懂吗？太精湛。现在我们来证明一下我们刚刚的游戏规则。是不是用这个方程式可以接受吗？来，第一步把什么东西找出来？氢离子嘛。第二步，氢离子在什么物？反应物嘛。第三步，画出反应物跟生成物的2座小塔。好，现在他说加酸还是加碱？加酸。加酸不加钾。你人格扭曲了吗？你像你话被记录下来了。来。请问我加酸就是使什么东西增加？氢离子嘛，对不对？我加酸是让氢离子数量增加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使氢离子数量增加，是不是使反应物这座小塔要怎么样？增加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我们要让它怎么样？长高喽。那反应物这座小塔长高，2座塔平衡被怎么样？破坏，所以逼使它要向哪里移动？向右。那向右你就知道一件事，表示它的正反应速率大于逆反应速率嘛。这一定是无聊到快要撞墙的东西了，懂吗？逆反应不是正反应。这个我很难跟你解释，所以是科学家定的，不要问我，懂吗？那既然是正反应比较大，所以反应大量的向右跑比较多，所以这个东西它会长大，对不对？变多，这个东西也会长大，然后变多。请问这个东西是什么颜色？橘红色，对不对？它是橘红色，所以最后这杯水最后变成什么颜色？橘红色。请问跟课本上说的一不一样？不一样。课本上给我们的重点就是加酸。橘红色超棒，完全没有解释中间，你知道我说什么吗？他有说加酸，然后什么离子增加，对不对？有讲吗？所以讲得很弱，可以接受了吗？所以它整个原理其实不算是原理了，是老师创了游戏规则，它就会完全遵从的这个游戏规则。这在你们高2学的时候叫特列莎游戏。特列莎。它是写什么加酸平衡相右移，然后变成。对不对？你在攻虾，对不对？只是讲办法跨模，对不对啊？但是我知道一定是这样玩。因为我每一届都这样教，所以你们9年级复习的时候忘记了，不要怕，点选景星国中，不要，应该选8年级下学期4知识酸碱中和的化学反应平衡，然后括号804班，你就会听到你们上课的实况，知道是什么吗？大概明天就会在 YouTube 上。哪里会抛在我都会先挂 YouTube 啊，然后再把网址贴 FB 啊。我9年级的时候没有贴啦，
因为我觉得9年级贴的他们好像没什么理我，懂我意思吗？因为8年级的反应比较大。哇，没想到我学过这个东西耶，真的悲剧，对吧？8年级不是只有2个班而已。当美国老师说，哇，我北理毕业的，我对这个东西完全没有印象啊。懂吗？所以这个东西撑过现在就好，那这样。好，来换一个方式。你8年级不是只有2个班？我有9年级2个班啊，知道吗？所以7年级的班应该蛮少。我不能教7年级啊，因为我没有7年级的科目可以教。会不会污染？生物啊。我会教生物，可是我不是认证生物的老师，懂吗？我没有认证地科啊，可是我可以教地科，因为可以，理化老师可以教地科，因为以前师大物理系还会分地科组。录下来了好不好？哇，你手机可能要录下来。开始骂人播啊！来，我们来，你们厉害的。仔细听啊，不太强的慢慢来。同学，加减促成水溶液中什么离子增加？氢氧根离子。氢氧根离子的增加会促使这里面的什么离子减少？氢离子数量减少。而氢离子数量减少，又会促使这杯水里面反应物这座小塔会怎么样？降低嘛。关于这一步可不可以接受？可以接受吗？既然你接受了。你现在就会再画出这一张图，对不对？画出这一张图。现在反应物这座小塔降低了，所以这个反应就会向哪里跑？向左跑，对不对？向左跑就是告诉你，我的正反应速率这个时候要小于逆反应速率哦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正反应速率变大，是不是告诉我反应开始往哪里跑？反应物这边跑，所以它的量就要增加，对不对？那也是代表这2个量要下降。那它增加了，它是什么颜色？黄色。黄色，所以这杯水也要变成黄色。会看了吗？会了吗？坚定吗？不后悔吗？我再讲一个就开始测验，没过的今天就不下课了。为什么？我好后悔。后悔了，都不会，重来，不会的。我在胡乱，我就知道你们在胡乱。C 呐，因为你们都在干这种事。C 呐，好了 ，C 呐。有改 baby。对，江西大的。好来，我们这次来用一个这样子的方程式。我说过了，你要不要管这个东西啊？不要。我其实完全不认得这是什么东西啊。我们没用过啊，这个我也没用过啊，我连摸都没摸过，其实跟你讲，因为有毒，我都离得很远，懂我意思吗？都没摸过啊，反正我看到它，它就是 A； 我看到它，它就是氢离子；我看到它就是 B， 它就是 C 了。我其实管它这边是什么，不管，我只管它是什么颜色 ，OK 吗？所以现在这边是 A 加 B 变成 C 加氢氧根哦。那你们想要 A 什么颜色？黄色。绿色。黄色。彩虹色。不行，彩虹是你们班专属的颜色。好，蓝色。来，蓝色的互补色是什么颜色？天哪，悲剧啊！竟然只有一个人回答出来。啊，这个世界真是大变了。大变。大便。继上次胆汁是由胆产生的。别说啦。这次也回答不出互补色，你们生物毁了，完蛋了，一切让他去吧，懂吗？ Let it go。所以你们9年级最后大合唱这首歌就是 Let it go 的闽南语版，对吧？对的吧 ？OK，好，开始，同学，现在反应是 A 加 B 变成 C 加氢氧根离子，现在我要加碱。好，算了，加酸就好了。请问会发生什么事？开始，老王，你什么都不理我。老王，你为什么都不理我？超夜叉。来看这边啊，我现在这个反应是加酸，发生什么事？开始了，加酸导致什么离子增加？氢离子增加嘛，对不对？来重来，
我好像没有从第一步开始，对不对？对。第一步是什么？先找出反氢离子或是氢氧离子。第二步，确定它在反应物还是生成物。现在它在生成物。第三步，画出蜘蛛塔 ，OK 吗？好，开始。加酸导致氢离子增加，可是对于这个反应当中，加酸会导致氢离子增加，也导致氢氧根离子的量怎么样？